电视表演者还是门面还是会照顾。对，因为我想来想去，应该是他真的比较像人，真的比较像人。可以哦。我觉得他应该是多多少少有去整理过了，去整理过了，去整理过了。啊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跟这么多人撞脸了。啊，一会说我跟梅凤姐，杨子秀标题，但标题会写杨秀会说李玟有去动过脸，还动很多。哎，没有啦，大众脸呐。哎，我大众脸，我也不知道我哪里这个脸到底是哪里怎么了，但是我敢跟你挂保证，我除了有打一些什么。音波啦，哈，镭射啦，肉毒啦，其他我是不会在我脸上填充什么东西。小关键是表演者戏还是门面还是会照顾。对，因为我想来想去，应该是他真的比较像我。李玟拿你的照片说我要整这样。真的，以前我告诉你，我遇到李静良，李静良说姐你这样不受欢迎吗？我说我怎么了嘛？他说每次啊那些贵妇啊来我的店里啊，每次都拿你的照片说，哎，我要整形跟秀慧姐一样。我说真的吗？啊，我太开心了。有一天我上小珍的节目，我就说，哎，你老公啊，说是整形里面呢，但是那很多贵妇都拿我的照片叫你老公帮他整形跟我一样。他说我老公很会撩妹，说鬼话你都相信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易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后来看什么看？快停啊！